失去的瞬间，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。天空漂浮的雨，像你一样自由，给我一个秘密，好美。我不逃避，回头把你抱紧，躲开人群找你。我们总是太晚明白爱情的重量，承受不了这点伤口酿成了遗憾。哦，让爱让爱烧我殆尽，最后失去你，眼泪教会我。我不想被关在医院，这里就像一个笼子。小萌姐姐，你送我回家好不好？天空，这里不好吗？你看，有这么多姐姐陪你玩，还有大哥哥呢。不好，一点都不好。我不想打针，不想吃药，更不想做手术。小萌姐姐，我以后一定乖乖听话。你和林院长不要再把我送到医院了，我讨厌这里。好，天空乖，天空不哭。那小萌姐姐带你出去玩好不好？天空，大哥哥也知道一个特别好玩的地方，想不想去啊？大哥哥说的是真的吗？那个好玩的地方在哪里？走吧，出去了就知道了。来，小萌姐姐给你换衣服。来，把这个也带上，这样出去的话才能保护好视力。嗯，小萌姐姐，我们是在公园里对吗？你怎么知道呀？我能闻到也能听到，这里有草的味道，有花的味道，这里有很多树，很多鸟。天空真聪明，你全都说对了。小萌姐姐，你们为什么要带我来这儿？因为天空是最乖最勇敢的孩子。这几天啊，小萌姐姐、乔真姐姐还有肖哥哥，我们三个一起陪你玩好不好？好啊好啊。天空，天空，你没事吧？啊，小萌姐姐，你们陪我玩是因为我快要做手术了对吗？小萌姐姐，虽然我都明白你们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我，可是我好害怕，我真的不想手术。我听说有的人做了手术眼睛就永远看不见了。小萌姐姐，你帮我和医生说说好话，不要让我做这个手术了行吗？天空，咱们今天什么都不要想，就是好好的玩好吗？对，我们一起玩，飞喽！好玩吗？好玩！天空，你说这像不像一只小鸟在飞啊？特别的像！飞喽！哦，你的小脑瓜里都在想些什么呀？我在想，我要是一只小鸟就好了，想飞到哪里去就飞到哪里去。天空，你知道吗？小萌姐姐啊，也想做一只小鸟，做一只能够自由自在在天空上飞的小鸟。小萌姐姐，那我们一起飞，飞过大海，
飞到云彩上好不好？好啊，那小梦姐姐就和你一起飞啊飞啊。大哥哥，我真的可以做一只飞翔的鸟吗？嗯，你当然可以做一只小鸟了，你可以飞向天空，触碰云彩。当你在天空上向下看的时候，你会看到绿绿的草地、红色的花朵，还有清澈的河流。可是我就要什么都看不见了。天空，你还想再看到这个美丽的世界吗？想，可是我不想做手术。你知道大哥哥做什么的，对吧？我知道，大哥哥是医生。那我既然是一名医生，我就可以向你保证，你做完这个手术呢，就会很快的好起来。手术之后，我就可以什么都能看得清楚了吗？我向你保证。就像这朵花一样，如果你做完这个手术呢，就会看到它红色的花瓣，绿色的叶子。天空啊，你以后想做什么？我想做一个画家，可是如果我什么都看不见，那我就再也不能画画了。天空，姐姐相信你，等你的眼睛治好之后呢，你一定可以继续画画，而且啊，还能够画出一个五彩斑斓的世界。可是我怕疼，他们都说手术特别的疼。小萌姐姐可是曾经说过，我们天空是世界上最勇敢的男子汉了。可是要是能不疼就好了。大哥哥是一名医生，大哥哥最知道这个手术了。他就像你睡了一觉，当你醒来的时候睁开眼睛，你就会看清楚小萌姐姐和林院长。真的，真的一点都不疼吗？当然了，医生说的话能有错吗？我们大家都会一直陪着你，为你一起加油的。小萌姐姐，你也会陪我一起去手术对吗？当然了，天空，姐姐向你保证，我们所有人都会陪你一起。等手术好了之后，你就能看到我们大家，而且还能够继续画画，继续做一个小画家。小萌姐姐，我听你的话，乖乖去做手术。手术之后，我就可以看见你，看见乔真姐姐和大哥哥。对了，还有林妈妈，还有，我还要继续画画。天空最棒了，加油！你是我们的骄傲。谢谢小萌姐姐，谢谢乔真姐姐，谢谢大哥哥。天空，其实你最应该感谢的，应该是大哥哥。那等我眼睛好了，我就给大哥哥画像。那你可要把大哥哥画得帅一点啊，大哥哥长得可丑了。大哥哥，你很丑吗？那我把你画得好看一点。可不准生气啊，来。吃个水果会变帅一点。怎么会生气呢？你说的都是对的。天空，我们也来吃水果啊。怕痒吗？怕痒吗？肖医生，师姐，这几天多亏了你们，和我一起陪着天空，真是太感谢你们了。谢什么呀？我们也玩得很开心，好久都没有这样放松了。今天你们一直陪着天空玩，我看你们也没怎么吃东西，要不然，一会儿我请你们两个一块吃个饭吧。小萌，作为医生啊，这些都是应该的，你。还是请你师姐吧，我就不去了。哎，太不给面子了吧！小萌请客，你好意思拒绝吗？对啊，得你俩一块儿来才好。那好吧，小萌请客的确不太合适，还是我来吧。可以啊，小萌请客，肖医生买单，完美。那我可开心了。小萌姐姐，你们要去哪里？我也要去。天空，今天不行了，时间不早了，你得赶紧回病房睡觉了。哎，这样，我带天空先回病房，然后你们在餐厅等我。可是我想和小。
小萌姐姐再待一会儿，小萌姐姐送我回病房。乖啊，天空，你要听小萌姐姐的话啊。要不我看这样吧，我带天空回病房，你们俩先去，我一会儿去找你们俩。这样也好啊，那肖医生，咱们先走吧。不是，可是，哎，哪有那么多可是啊？小朋友交给小萌姐姐，比交给医生还要安全呢。走吧，走啦，别担心了，快走吧。小萌，你要快点啊。好的，珍姐，我会快快的。走啦，天空，我们回病房啦。肖医生，让你买单，你不会心疼了吧？怎么会呢？请小萌吃自然不会心疼，只是我们两个单独吃，怕你舍不得吧？你说的这都哪跟哪儿啊？那好，那就这么说定了啊。那我就什么贵点什么，最好点他一本儿。小镇，其实医生的收入真的没有外界传的那么高，还希望你手下留情。你可真可爱啊，走吧，快点。小萌姐姐，那你就讲一个你最喜欢的故事给我听听吧。那小萌姐姐啊，就给你讲一个游乐场的故事，好不好？好啊好啊，我特别想去游乐场。小女孩温迪特别特别喜欢游乐场，她的哥哥杰克非常疼爱她，于是呢，杰克在自己家的后院里为温迪建了一个迷你的游乐场。游乐场里面有很多很多可爱的东西，比如有装着鸡蛋的小火车，那些玩具居然在夜里全都活了过来。我在忙，什么事？是这样的，天空明天就要做手术了，所以我想今晚留在医院陪他，可以吗？阿言，行了，我知道了，你去吧。可是，我有点不太放心我妈，她自己一个人在家。我会叫小光和花姐照顾好叶素荣的，你。什么？注意安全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喝杯咖啡，先休息一下吧。马上就好了，谢谢咖啡。哼，不谢。那个，幸福大街上新开了一家很正宗的那个日料餐厅，我想。金岩，哎，周总。辛苦你们了，资料准备完，早点回家休息吧。明天又是一场硬仗，有周总在，再硬的仗我们也不怕。周总慢走。好了，青岩，你刚说幸福大街怎么了？哦，那个幸福大街开了一家非常正宗的日料馆，我想。好啊。明天会是漫长的一天，今晚我们好好放松一下，我请客。真的吗？
行，那我好好准备一下。小萌都几点了，怎么还不来？喂，小萌。啊，你不来了？哦，好，那你在医院好好照顾天空啊。好，拜拜。小萌说她不来了，来。我们俩继续喝，来。今天真的太晚了，要不咱别喝了。哎，只要我高兴啊，谁也别抢我酒喝，谁也不准抢。能不能不喝了？肖医生。你有女朋友吗？没有。我喜欢你，我不管你心里有没有别人，做我男朋友吧。呼吸，懵懂的甜蜜，曾经都是我们的共享秘密。生命的轨迹，因你泛起涟漪，曾为你想把一切舍弃。可我该叹息，还是很天意，命运的场地长出。来，坐啊，来，我们再喝一杯。坐啊，来，坐坐坐。冲向破碎之力，我该怎样修建我。刚刚有没有被我吓到？有没有被我骗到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当年在学校可是学过表演的，还拿过奖呢。我当年在学校，哎，千万别当真，千万千万别当真，我真的是在跟你开玩笑。你说说你，我怎么会喜欢你呢？跟个木头一样。只是我更期待把对你的眷恋敞开，将受过的伤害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当真的。我知道你不会喜欢我。没当真就好。让我未来再一次为你充满。糟了，我忘了台里还要加班，我先走了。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肖医生，你真不用管我，拜托了，拜托了。要不我送你回去吧。啊，拿着，我请客。我不用你请我。我让你拿着就拿着。我打车送你回去。不用不用不用，我自己打车回去，我自己打车回去。
死人了，乔真，你都做了些什么呀？说好的矜持矜持呢？怎么办呀？以后该怎么面对人家？乔真，乔真。我昨天晚上喝多了，真喝多了。我塔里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昨天晚上什么都没有发生，你把钱包放在我这儿了。谢谢你啊，小医生。我先走了。乔真。你跟我来一下。昨天晚上我想了很久，是我的问题。之前我对感情太懦弱，失去了很多与你更进一步的机会。乔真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不想失去你。给我一次，以后照顾你的机会好吗？Take by my soul, don't let me cry. 让我一片悲哀，总会有平静的爱
你的意思是说要做我男朋友？说出我的告白，总会有平行的安心的你，都给出此刻爱的理由， Cause I love you。我查了一些购物攻略，也翻了你的朋友圈，直到发现你跟小萌敷面膜的那张照片。你说你敷完面膜之后会莫名的开心，于是早上我就买了几盒。虽然我不懂他说的什么敷完之后的功效，但是我希望你以后每一天都水灵水灵的。没想到你这种人还会买这么贴心的礼物，小迷糊面膜。天美装饰，我们要报价30,000美元。好的。水利工程。来了，进来吧。周总，拍卖会快要开始了，我们可以出发了。嗯。天空，你不要害怕，就像我们昨天说好的那样，你睡一觉，等你醒过来，这手术就结束了。林院长，我在这儿，我在这儿。林院长，要是我手术成功了，我能喊你妈妈吗？当然，当然可以。我的天空是最勇敢的小朋友，妈妈还有小萌姐姐都在这等着你啊。妈妈，小萌姐姐，我紧张。天空，你乖，不要紧张也不要害怕，很快就会过去的。啊，等一下。天空啊，你看，这是妈妈的护身符，妈妈把它送给你，来，你把它戴上啊，就能保佑你平平安安的，一切都顺利。这是我妈留给我的东西，现在我把它送给你。先生，喝杯咖啡。哦，谢谢。来，珍姐。谢谢。林院长，喝杯咖啡吧。哦，谢谢。小萌，来，喝杯咖啡吧。谢谢啊。我今天刚好路过，听说今天天空做手术，所以我特地过来看一下，现在情况怎么样了？医生都还没出来，手术也还没有结果呢。小萌，你不用太担心了，你平时这么照顾他，他手术一定会很成功的，你放心吧。嗯，蒋泽，谢谢你啊，为了天空的治疗还专门请了国外的专家。这样吧，下回我请你吃饭。啊，这个事情啊，你就不用客气了吧。不过你可得说话算话，到时要请我吃饭。好啊，我还有事，那我就先回公司了。你有什么事情随时打电话联系我。嗯，别忘记啊。知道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林院长，我先走了。嗯，拜拜。
恭喜你们盛海集团拿下了标的。那还不是多亏有你帮蒋总抬价。哼，真心疼你们小周总，可多花了好几个亿呢。一会儿他该生气了，你可得好好的哄哄他。这个就不麻烦你操心了。医生，天空手术还顺利吗？情况怎么样？大家都放心吧，手术很顺利，等麻醉药效过了，孩子就能醒。术后恢复的好的话，过不了太久，孩子的视力就能恢复正常，没什么问题的。太好了！师姐，你俩啊，麻烦您帮我查一下。周总，那个文件只有我一个人知道。但是文件我从来没有。好了，我相信你。好的，谢谢，我知道了，麻烦您了。周总，因为航班紧张无法改签，我们只能按原计划回南岳。又来了，你好，谢谢啊，放这儿吧，请慢用。起了起了，肖医生，这第一杯酒我先敬你啊。要不是你向院长请求，天空的手术不会这么迅速。你那点酒量逞什么能啊？喝这个。小萌，其实这次我好啦，你别谦虚了，我今天不仅要夸奖你。还有一件事儿，我可是要怪你。我做错什么了吗？你跟乔真师姐这么大的喜事儿，怎么还藏着掖着呀？师姐，你也是，你还是不是我最好的朋友了？怎么都不跟我说一声？我这不是忙着天空的事儿，没来得及告诉你吗？肖医生，你可真是找对人了，我家师姐啊，是全世界最善良、最温暖的好姑娘，你可一定要好好对她啊。今天我就在这以饮料代酒，祝你们俩一定要幸福。好。哎，哎呦，你这一杯都喝下去了，喝慢点，小子。傻子，小萌都这么说了，你还不吃大餐？啊，林院长。多吃点，吃这个。怎么是茶呀？我给你换成茶了，你待会儿不是还要送我回家吗？这个很好吃。司机哪能喝酒啊？太高兴了，把这事都忘了。我敬。肖医生，这杯该轮到我了。肖医生，我要好好敬你一杯，谢谢你救了我们家天空，你是天空的救命恩人。也是我们福利院的救命恩人，林院长，您千万不要这么说。其实我也是从小被资助长大，才有的今天。你就别谦虚了，这一杯啊，不仅仅是替天空敬你，我还要敬你跟小乔。我刚刚才听说特别般配，希望你们一直这么好下去。谢谢林院长，以后啊。我和我们家肖医生一定会常去福利院看孩子们的，一定要来啊！那这杯，咱们敬林院长。好。呦呦呦，怎么成敬我了？我年纪最大啊。
小萌、小乔，还有肖医生，你们三个孩子真是好。我觉得我这辈子能遇见你们三个年轻人，是我的幸福。咱们这个社会上多几个像你们这样的孩子呀，日子就过美了。林院长，您可就别给我们戴高帽了，我喝这一杯都要晕了。来吧，咱们吃菜吧。哦，吃菜。对对，我这光说了，吃菜吃菜。师姐，怎么样？再喝一杯。好，我们四个一起好不好？行，我们就祝幸福。祝幸福。好，祝幸福。来，祝幸福。别说，这家餐厅的味道还真是好。是啊。哎，我们怎么走啊？师姐，你这两天忙来忙去也累坏了，你明天就不用去医院了，我自己一个人照顾天空就行。这两天台里实在是太忙了，我还真得回去工作了。小萌，你车停哪儿了？我车停在后面停车场了。刚好我车也停在那儿。那林院长、阿珍，你们在这儿等一会儿。我去取车啊。你去吧。嗯，好，好，去吧，拜拜。走。肖医生，我真没想到你和乔珍师姐能这么快就走到一起了。我早看出来师姐对你有意思了，可是你总是慢半拍，害得我都要想办法给你几下。我虽然是个榆木脑袋，但我也知道她的心思。我之前对待感情的确太懦弱了，还真要感谢乔珍，是她给了我勇气，让我向前迈了一步。想想这段时间啊，过得话展也办了，你跟乔珍师姐也在一起了，天空的眼睛也治好了，有这么多开心的事情真好。怎么了，小萌？其实有件事一直压在我心里很多天了。什么事啊？真正帮助天空做手术的人不是我。你跟我说过，是蒋泽帮了很大的忙，是他从国外联系的专家。过几天我请你们吃饭好了。不是他。不是蒋泽。那之前我是要感谢他，他为什么还要答应啊？我不知道，可能他不想失去一次与你吃饭的机会吧。那不是蒋泽的话，是谁会在后面帮这么大的忙？是盛海集团的老板。你是说阿衍？小萌，我就是一名普通医生，哪有那么大能力能让天空提前获得眼角膜的捐赠？虽然很多人愿意帮助天空，但是最后帮了大忙的还是周总。是他一直在联系眼角膜库和眼角膜捐献机构，最后是斯里兰卡的一家眼角膜捐献机构同意给天空眼角膜。虽然我刚知道的时候也很惊讶，不过事实就是事实，我们最应该感谢的人是周眼罩。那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他一直不让我告诉你，我觉得他应该有他的打算。不过小萌，你们之间的误会应该有必要坐下来聊一聊。我也不知道还能不能有你所说的那样的机会了。乔真催我了，咱们走吧。那我们先走了。好。哎，车来了。林院长，我送您回家。辛苦了。开慢点，走了。林院长，
这几天天空的眼睛就会好了。我呢，每天都会拖抽时间去医院看看他的，您就不用担心了。我心里啊，真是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，小莫。其实你不用这么辛苦的。你说为了天空这孩子的眼睛，你是忙前忙后的。要是没有你，这还不知道会怎么样。这都是我跟天空的缘分。之前在我失落的时候，这孩子也帮了我不少呢。所以说啊，天空认你做姐姐，她幸福着呢。天空都认您做妈妈了，这才是她的幸福呢。嗯，对。不过，这眼部手术的风险性很高的。我虽然嘴上安慰着天空说没事儿没事儿，但这心里还是有些担心的。我想，应该是天空手术之前，您给他的那枚戒指带来的好运吧。这是妈妈的护身符，这是我妈留给我的东西，现在我把它送给你。林院长，这是盛海集团的周眼罩。周先生，久仰了。我年轻的时候曾经有过一个孩子，但是我终究还是失去他。这神经将疼痛怂恿，我的一切变苍白，随快乐在负重，落入在你走后的空洞。我不作声，灵总的曾经，希望你偶尔去触碰。 Take by my heart, take by my soul, don't let me cry, 让我一片悲哀，总会有平静的爱情的宇宙弥补时间里的壁垒。 Take by my heart, take by my soul, don't let me cry, 说出我的告白，总会有平静的爱情的宇宙给出最可爱的理由。 Cause I love you, 我只想对你说，在不同的时空。Don't let me cry, 让我一片悲哀，总会有平行的爱情的宇宙弥补时间里的疲劳。 Take by my heart, take by my soul, Don't let me cry, 说出我的告白，总会有平行的爱情